你直接边泡汤边看美景。哎、欸，对，你刚刚说是几平？19.3，19.3，五平的话跟我们家一样大。信义区的 A 宅 好像不错哎。好的，各位，又来到了这个很多人很喜欢的系列，就是如果我们把林口1600万的房子卖掉的话，在叉叉可以买什么样的物件？上一次呢，我们跟妞爸呢去拍了一间日本的一户建啊、哦，这影片大家可以自己去看。那我们这一次呢，就刚好来到了泰国曼谷，我们就好奇说，一样1600万，在这边到底可以买到什么样的房子？究竟是会比林口的条件更好呢，还是搞不好在泰国1600万也买不到什么东西？那这一次既然来到了泰国曼谷，我们当然就要来找一下地头蛇。对，我们欢迎 Ellie， 拜拜。对。如果你要来泰国的话，一定要看 Ellie 的频道。这段时间呢，我们在大概差不多一个月前，我就开始打扰人家，然后他说：“哦，我们的条件什么，大概1600万，希望有什么越接近林口越好。”那时候超级头痛的，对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能够找到这个物件，还有一个大工程，我要请一个小帮手来帮我们找这个房子。对了，我们欢迎小黑，小黑哥，小黑哥也是这个台湾人。哎，对，我是台湾人。您在这边就是主要就是都是在帮人家准备一些物件，就是除了物件，我帮人家定居啦，就举凡你的签证、保险、房产都有。我们今天要看的这个物件呢是几楼？今天要看的话，我们是看样板间。样板间的话，我们是在33楼跟40楼。那我们就先去看看，然后我们沿路让大家了解一下这个区域。听说这里等同于台北的信义区。对的，哇，在台湾住不起信义区，来这里住。我们林口的价格来这边买信义区，那我们就上去吧。Let's go。好的，你现在看到比较高的这一栋呢是 A 栋。然后右边比较矮的是 B 栋，它这个社区有 A、B 两栋，然后中间还有一个桥连接上去。他们中间有连起来，对，就不会发生像我们家的事情。到楼下，我们家其实也是住蛮高楼层，然后有一次我们那栋电梯都挂掉了，下太大。然后我那天刚从日本下飞机，行李就放那个地下室，放在车上。对，放在车上，我们人爬上去，爬了20楼。然后我们家也是这样，两栋贴很近，但是中间没那个桥，没有连桥，所以我没有办法坐隔壁的上去再爬过去。这栋最高47了，那也是很可怕。好，走走。这个是公社啊，顶楼啊，哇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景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地方呢，就是东罗区哦。我们刚开始有说到这边的区比较像信义区，为什么？这边都是富人区居住。对的，富人区居住。哦，那个是什么河啊？湄南河哦。哦，然后下面的话基本上都是别墅。我不知道，看这里有泳池哎，有泳池哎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那个是庄园吧？中间还有那么大一个喷水池。铜锣这个地方呢，它就有一点是国际学校，然后还有国际医院、百货公司，然后还有一些大型的这种办公大楼都在这边。哦，那我们就去看其他的公社。哇，这个也太扯了吧 ！Oh my god！它的公厕，各位，让你直接边泡汤边看美景，你直接扫射出去，你看这个景色 ，Oh my god！ 然后这种就是日式的冲澡的地方，重点桑拿的蒸汽浴。哦，哎，这个是什么啊？泰拳机。你平常有练泰拳的话，然后你想做有氧的时候，这边其实就很方便。然后它的健身房，这也是其中一块，这只是其中一块。对。既然是来泰国买房子，最不能少的东西就是空中泳池。各位可以看一下啊、哦，它是室内到室外都有哦。这一边就感觉出来城市感了哦。这个地方出去走过去，那边就是捷运了，很近哎。商场的位置在哪？在那个位置。泰国的两个大的贵妇百货了，走路的话可能大概10分钟左右，搭个轻轨一站就到了。哦，
哦，我们现在的位置是在24楼，我们刚刚最顶的地方那个温泉是在47哦，所以它这里楼层数非常非常高。哇，这个是公共空间哇，坐在这边办公，这个 view 不是很多总裁霸气总裁那种总裁后面被要夹个假怪的时候用的，对，还有放松的地方啊。对，其实也我看到还是很多这种外国人啊，基本上都很喜欢这样的办公空间，胜过那种座椅哦。这里有一个就是吧，你可以使用。对的。然后这里还有类似合适的地方。哦，那边还有免费咖啡。这边有免费咖啡啦，水，然后这些。它基本上就是你有一些朋友要来，然后就是你可以约在这样比较大的空间，然后请朋友吃饭，这样找外汇来帮忙弄，我觉得很棒。OK， 我们刚刚看完公社了，那一些公社呢？我刚刚听说全部都跟几年？跟几？台湾不是都是要什么点数什么？对对对。泰国这边的话，全部包含在物业。啊，等一下，那他物业管理费那些东西有包含哪些？我们通常就是地下室清洁费跟那个停车位清洁费，然后还有管理室的大哥嘛。对对，还有两块车位也要钱。啊，那是另外付。那泰国的物业费啊，刚刚讲的全部都有包，而且每一层楼都有清洁，每一层楼都还有这个垃圾回收室哦，你不用自己再走到地下室。没哦，真的假的？整栋大楼的水电啊、保全啊、24小时的监控系统啊，全部都有。看到说泳池、健身房啊，就是包含在物业费内。它包裹，他们是24小时哦。对，物业这边都会有人，有类似酒吧的那个公共空间。你说吃完就放着就好了。对，阿姨会整理。像那种房间，他们通常要登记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？后面就是我们今天的重点。OK， 你们可以看一下哦 ，two bedroom， 64平方米，两房两卫一厅。好，那我们就进去看看了。哎，对，你刚刚说是几坪？19.3，19.3，土坪的话，跟我们家一样大，跟我们家一样大。你们家在这里可以买到一个信义区的豪宅，好像不错哎。一进门是厨房啊，就是泰国现在比较常有的特色，就是一进门的空间它都是厨房。太太会劈腿吗？为什么？你有看过电影？这是什么笑话吗？对啊，为什么太太要劈腿？哦，要量大小，这样有点年龄的梗。对，这一进来还有一个这样的玻璃门，它出来下面是洗衣机。哎，泰国的公寓都只能用电磁炉，没办法用瓦斯炉，不能开明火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冰箱格，到时候交房标准，这些架子啊全部都有。就是洗衣机、微波炉，然后这个冰箱这些不包含。进来了以后呢，我们就来到了客厅区。哇，这16楼的景色就很漂亮了。这里还有一个意外的小阳台，这小阳台是干嘛的？晒衣服。啊，晒衣服用的。为什么它会双玻璃设计？双玻璃第一个就是防风啊，但我觉得最主要它是防鸽子。哦，鸽舍。所以过来它的两间房间，这是第一间的客房。OK， 再过来这个就是主卧室了。哎呦喂呀，哎呦喂呀，哎呦喂呀，这个灯也是很漂亮。我想要多少价钱？价钱。哎、欸，我觉得它整体的感觉就有一点那种小轻奢感，已经很大奢，是不是？好，然后它这里有蛮大的一个衣物置物空间呢、啊，其实。那、啊、这个是什么？男生的。哎、欸欸，不是这样子吧？男生就是这边这一个，这一排全部都女生。全身镜。哦，女生是这样，男生就这样。差不多吧。好，来了来了，哇！这一样是19坪多，就这样子的浴缸，这里就干湿分离。因为天气太热哦，我们坐在那边吹一下冷气，但是这边的阳光还是非常的强烈。在家还是要独家房大。我现在想要问哦，就是我们这个是两房一厅两卫浴，对的。对。楼层数呢？16。总楼层数是？总楼层有1栋24，然后 A 栋的话47。基本上我看了，只要超过10楼以上，应该 view 都 OK 了。不会遮挡人的景观是以后也不会，因为他们有规定，只能够靠近主路旁边大楼才可以有大楼。对，所以你看这个景观永远都是这样美丽。这一间。
的话，它的价格大概落在哪一个地方？价格的话，大概就是在1600万泰铢左右了。其实跟台币差不多，就是便宜奶奶啦。好，那这样我们简单来讲哦，买下去我有什么？除了这1600万泰铢要付的以外的金额，第一个就是1%的交易税费，就这样。对，再来的话就是每年会有一个物业费，但是它是每个月算的。OK， 每平方米是85泰铢，看你的这个面积大小。虽然说物业费的话可能会感觉比较高，可是它包含的内容就是我们刚刚前面看的，全部的东西都有。这一次我觉得曼谷篇算是很成功。还有一个特色啦，就是泰国啊，如果你买完嘛，5年内要转售的话，它会变成还要一个3.3%的特种营业税。最后有一个问题我要问，投资报酬率，因为有些人不一定是买来自己住嘛，长租的话，一年的回报率大概都3-5%，主要的话是看你的装修。像日本就很有趣，如果是要买一户建啊什么，基本上那就死定了。但是你如果是买在都市，比如说大站附近的那种公寓，虽然小，可是它可以维持在5-8%。对，所以每个地方都有每个地方不一样的那种结构。那今天非常谢谢小黑哥，谢谢，那还有安利帮我们准备这么棒的一个物件哦。那反正我会把小黑哥的联系资料呢放在下方的说明文。如果你有想要来泰国看房子，都可以来问小黑哥。但想要来泰国玩的，一定要看 Ali 的频道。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，记得帮我们按一个赞，把这支影片分享出去给身边也想要来泰国自残的朋友。最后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还有 Hello Ali， Yeah， 我们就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偷闲啊！偷闲啊！哎呦，偷闲啊，很近呢。我是阳春郎啊，平春的哦。哎，我发现他们两个人的口音都有点，我那个什么，我来到泰国一个月，哪有泰国一年这样子，口音都变了，整个被带开了这样子。